这地鱼还算可以，风大，找个比较偏僻的地方。这个风啊，一直停不下来。今天找了一个比较野一点的地方，然后我们靠着这个背风的地方，没有浪花，拍起来漂亮一点。河对面有2个窝，有2个窝荧光不好拍，我们先搁这边拍。体感有点晚了。这一条太小了，先凑个数，好看一点。这玩意怎么越钓越不像样？还行啊，鱼虽然小一点点，但是密度挺高的。一开始口不是特别好，周围基本上下去就有口。我勒个去，这个漂亮！这条也不错，刚才那大的钓完，口变稀了，水太浅了，40公分左右。风大，这飘向我以为风在吹。对面我们就不去了，荧光太厉害，拍的话你们根本看不到。这边再钓几竿，反正口越来越少了。不钓了。不到1个小时，干了这么几条，鱼情还算可以，给它放了，有点偏小。哎，一个人不好操作。我自己应该走得了吧？这个钓点下去第一竿，
昨天晚上搁这边搞了7、8个窝，然后前面试了2岸，还可以。这一个窝目前有余，往那边还有窝还没试，挨着钓，一个一个来。接口。头顶有一棵树，不好提啊。3两肯定有。哎呀，又挂到了！刚才一根线挂里给挂了。换了一个窝，刚才那地方挂里有点严重，等下回头再去试。现有的窝先钓。就这么大一条了。嗯。哎，哟，这个又不是。漂不知道有没有拍到，我刚才没看。哎，你拍漂什么意思呢？哎，给人家看的。哦，给朋友看，钓了这个鱼，蛮好的。来了，来了，哎，嘿嘿嘿嘿。哟，这个不走。我们换个窝，这地方拍的话不怎么清楚。鱼是有鱼的，拍起来不美观。哎呀，这鱼咬口反应慢嘛，这地方水草不密，放下去几十秒才来这么一口，鱼挺漂亮。还可以啊。基本上都差不多这么大的，1两多，1两5肯定有。
我靠，这鱼吃口有点吓人。接口。越钓越大。哎呀，下去就来。那一根草有点碍事。这钓点水要浅一点。都是下去就有个猴，这个窝点爆凉了。啊？一钩那个？一钩。一钩个球啊？呐。这是电视了。妈得了。啊？不到2个小时，朋友打电话有点事，我们先撤了。这大的还有一条没有拍到。